那我开始喽，你要接住哦。日月山川，人文用心，山不应得，草就见你，从此以往，为兄弟，对天盟誓。蝴蝶为证。啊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此时，当时爷爷灵光一闪，准备反向考验一下君君老师。云鬓摇落流年，相思催红颜。细木开合，梦作芙蓉面，此情何限？我们默契度满分。好耶！那我们就舞台见。舞台见。